人活着，别瞧不起谁，风水轮流转。今天的穷人，指不定哪一天就成了明天的富人。都说花五百日红，你现在多么红红火火，也许有一天会落寞。没有不散的宴席，你的朋友再多，如果你瞧不起人，也都会离你而去。人生一辈子，细水长流才是生活，你总要给自己多留一些后路，否则你走进人生的低谷就无路可走了。我现在只是一个普通人，或者说是一个下等人，但我一直在努力，从未停止过。现在你瞧不起我，以后我也会瞧不起你。有权有势，那是你暂时的模样，要知道地位高也知道要让位，你大富大贵那是都不是你的财富，要明白钱都是从你手上过，后来都是别人的。我穷一点，但我不会卑微，对我好的人我一一记得，对我不好的人我也会记得清清楚楚，一报还一报，这样的道理我懂。恩情我一辈子报答，伤害我会一生都在意。我不是那种冤冤相报和私了的人，但我心有一把尺，会丈量人心的温暖。你敬我一尺，我让你一丈，你爱我三分，我爱你七分。那些爱上我然后离开我的人，你一定觉得我此生都是烂泥巴糊不上墙壁。其实你错了，我会让你知道什么是成长，什么是强大。爱需要真心，而不是纸醉金迷。你爱钱，那么你就别靠近我，否则你看到我的样子会失望。爱需要付出，你一点温暖都不给我，却希望我给你十分暖，我做不到，即便我做得到，你也会觉得不够好。我懂了，对不是真心爱我的人我放手了，但我不会后悔，因为我珍惜过，问心无愧。一文钱难倒英雄汉，我买不起你要的大房子，也没有好车，以后我也许只有小屋一间，但爱我的人会感觉到温馨而不是寒酸。爱一个人就要一起在努力的日子里煎熬熬过去，就是春暖花开。瞧不起人那是眼光高，不是道德高，不是情操高，不是智商高。富不过三代，穷不过五福。当你学会和普普通通的人做朋友，就知道一个人再普通都可以帮助到你。人穷不怕富贵贫，所以我懂得低调做人，沉默过日子，然后我会慢慢沉淀自己，坚持自己的理想，直到有一天我的力量足够大，定然一跃而起。离开我的人，我谢谢你，你给我上了一课，让我懂得了很多很多，知道人情冷暖。如果有一天你回来找我，免开尊口，我会拒绝你。这辈子请你记住了，有权有势不欺负人，腰缠万贯懂得施舍，风水轮流转，你做了什么后来都会转回来，回到你自己身上。关注我的文字，走进你的心灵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